为庆祝六一国际儿童节，世界青少年文联、好莱坞电影学院、阳光教育学院等日前举办了一场青少年创意时装秀。创意时装秀是为庆祝六一国际儿童节，结合绿色校园而特别举办的。参加时装走秀的有阳光教育学院的孩子们和洛杉矶地区对时装设计以及时装表演感兴趣的青少年。来自各个族裔的参赛者们齐聚一堂，为现场观众献上了一台精彩的表演。年龄最大的表演者18岁，最小的只有1岁。据世界青少年文联主席作家冰人介绍，国际儿童节是为儿童们所特定的节日，目的在鼓舞儿童，并唤起社会注意儿童教育。那我们为了纪念这个6月1号的日子，是捷克当时有一个凶杀的一个所有的孩子们，被残害在毒气里头，所以这个日子是世界儿童节。那阳光学院和好莱坞电影学院、世界青少年联合会，我一直在想，孩子他们需要阳光，需要有个快乐的生活，所以我们是属于校园活动。评委 Angela Averroes 表示，看到这么多不同族裔的孩子参加活动，非常高兴。今天来这里做judge 就很幸福很开心，因为小孩子很可爱，然后喜欢他们很努力。主办单位表示，希望通过这次活动培养孩子们对生活的热爱，对绿色环境保护的意识和参与感。凤凰卫视实习记者杭蒂洛杉矶报道。